来了，兄弟们，今天修的呢是一台小米11 Pro，这台手机什么故障呢？分人说正常使用的时候突然就不开机了。这台手机呢毫无意外也是二修机，在当地已经修过了，还是没有修好，那么就很不幸运了。我们可以看到呢，手机上面还有防拆贴，是上一位师傅留下的。有很多朋友都在质疑，他说为什么别人修不好的机子，你过来重做一遍 CPU 就能好呢？其实并不是，有很多东西呢都是没有拍出来的。有位同行在我视频下面留言是说的非常对，他说只是有些东西他没有发出来，因为这个东西时长问题，发出来了，视频时间太长了。有道理。我们可以完全看到 CPU 是已经被做过了，上面的封胶呢都没有了。像这种情况呢，我们修好会还原屏蔽照的。我们接着往下说。原来有一个粉丝，他找我修，他那个机子呢也是二修机。他说，为什么你们不能直接通过肉眼去看 CPU 好坏呢？其实呢，这个东西呢怎么看呢？那都是光刻机刻出来的芯片，你说我从肉眼怎么能看出来？如果没有特别明显的伤痕，谁能从外观看出来 CPU 的好坏呢？我觉得他是个人，他都不行嘛。首先呢，这个手机呢是有重要资料的，我们是能尽量修尽量修。二修机呢，其实很多师傅都不愿意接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很浪费时间，也许我忙活个1天2天。这台机子到最后还是没有修好，我们1分钱也都没有的。下面话不多说，我来修，你们看，大家看这里了，能给个红心，给个关注吗？修手机，我能帮到你。我们安装 CPU 呢，只需要温度过了，用镊子轻轻推一下，改成 QQ 弹弹的，说明就这样就好了。我们安装 CPU 上盖，安装 CPU 上盖呢和安装 CPU 方法是一样的。我们装机测试，大家看到打的散热硅脂和安装屏蔽罩，应该都清楚，这台手机应该是修复了。我们装回主板，打上主板螺丝，去除镜头保护膜。装回手机后盖，手机呢也是亮起 logo 了，手机各项功能也都是正常的。其实这个不重要，主要是手机里边的资料保存住了，那就可以。手机里的别的资料呢，我们就不方便去查看了，就只能测到这里。感谢大家观看，再见。